這個5年級男孩已經整整7天8夜沒有合眼了，他沉迷遊戲已經到了徹底癲狂的狀態，只要一輸情緒瞬間爆發失控，隔着屏幕滿嘴狂飆垃圾話，瘋狂問候對方父母。你엄마。可只要贏下一局，他就會立馬仰頭狂笑，整個人陷入極度亢奮的癲狂狀態。3분의 1이 깎이는데 白天黑夜对他來說是不存在的，他的身體早已被嚴重掏空，透支濃重的黑眼圈格外顯眼，可精神卻愈發亢奮，脾氣也越來越失控暴躁。媽媽一次次推門進屋，耐着性子苦苦哀求兒子先休息，等睡醒再問。可換來的卻是兒子蠻橫的頂撞，甚至惡語傷人心，說出希望媽媽在這個世界上永遠消失這種惡毒的話。媽媽每天都被兒子氣得瀕臨崩潰掉眼淚，哪怕身為老師的爸爸再三嚴厲管教出面制止，也是一點用都沒有。終於有一天，男孩僅剩的最後一絲精力被徹底榨乾，倒在床上昏睡了過去。媽媽立刻叫來丈夫，兩人小心翼翼像做賊一般悄悄把兒子房間裡的電腦給藏了起來。幾個小時後，兒子醒了，在發現電腦不見的那一刻，男孩瞬間就瘋了，像一條失去理智的野狗對着牆壁瘋狂磕頭，妄圖用這種極端方式把心底的絕望硬生生磕碎。怒火無處宣泄的他又開始瘋狂捶打桌面，每一次撞擊都發出沉悶驚悚的巨響，甚至連牆壁都被震得轟轟響。他大口喘着粗氣，煩躁地撕扯着頭髮，一邊狂飆垃圾話，一邊對着空氣用力揮拳，仿佛那個阻礙他玩遊戲的人此刻就站在他面前。本以為拿走電腦斷了網就能讓兒子不再沉迷遊戲，可沒想到這種身心雙重煎熬的遊戲戒斷反應遠比父母想象的還要可怕。他像一頭被困住的野獸，在房間裡焦躁暴走了整整5個小時，脫離遊戲的空虛和痛苦讓他徹底喪失理智，猛地換上衣服衝出家門，即使節目組工作人員拼命追趕，也還是被他遠遠甩在身後。此時的男孩就像一具被抽空靈魂的軀殼，在街上漫無目的的遊蕩暴走，他的心神早已徹底淪陷在虛擬遊戲世界，一旦離開屏幕，整個人就变得和精神失常沒什麼兩樣。到家後，他無力地癱倒在床上，失去遊戲的痛苦如同千萬隻螞蟻啃噬，全身折磨得他生不如死，時不時還會做出各種怪異又反常的舉動。看着淚流滿面、鼻涕呼滿一臉，旁邊的爸爸滿臉震驚，愣在原地，嚇得一句話也說不出，徹底懵逼。走投無路的夫妻倆萬般無奈下，只好尋求頂級育兒專家吳博士的幫助。媽媽無奈哭訴，自從收走電腦後，兒子就算睡着了，雙手也還懸在空中，不停比劃遊戲操作。明明身邊空無一人，他卻總是時不時的自顧自嘿嘿傻笑，嘴裡還冷不丁冒出一連串遊戲術語，仿佛正在和看不見的隊友實時溝通交流。為了幫兒子轉移注意力，媽媽主動拿錢讓他約同學出門吃飯散心，同學們都好心勸他早點回到學校念書，可萬萬沒想到，最後反倒全被他拉進網吧陪他一起打起了遊戲。媽媽無奈又陪他練習寫毛筆字，希望能借此讓他靜下心，慢慢淡化對遊戲的依賴。可男孩根本沒有辦法集中半點注意力，連一個完整的字都寫不出來，每一秒都在想着玩游戲。哪怕媽媽變着花樣做各種美食，他也毫無胃口，一點也吃不進去，整日目光呆滯的傻坐着，精神萎靡不振，活脫脫成了一副被徹底抽空靈魂的皮囊。心力交瘁的夫妻倆最終實在熬不住，也耗不起了，只能無奈把電腦還給了兒子，用極其卑微的語氣和兒子商量好了每日的遊戲時長。可雞賊的男孩很快就摸透了父母的作息和出門規律，找準空檔就偷偷上線，依舊夜夜通宵沉迷。所謂的時間規定徹底形同虛設，吳博士當場表示，這早已不是單純的貪玩叛逆，而是嚴重的遊戲生理成癮。現在很明顯的一個問題是，只要一關掉屏幕，男孩就會立馬變得極度焦慮、煩躁，甚至充滿攻擊性，這就是典型的成癮戒斷反應。他對着空氣自言自語，莫名傻笑，更是長期熬夜、嚴重缺覺引發的幻視和幻聽。媽媽帶他去做腦電波檢測，結果觸目驚心。正常人睡覺時的腦電波是平穩、舒緩、規律、安穩的，而他的腦電波卻像坐過山車一樣劇烈起伏、反復橫跳。這意味着他那顆年僅10歲的稚嫩大腦，整整一晚上都在強行超負荷運轉，1秒鐘也沒有休息。吳博士解釋說，當孩子長期沉迷高刺激遊戲，大腦分泌的多巴胺早已嚴重過載，直接讓負責決策、自控和情緒克制的前額葉區域陷入癱瘓。他的大腦就像一個完全磨損報廢的引擎，被遊戲帶來的多巴胺強行拖着往前走，根本沒辦法靠自己的意志停下。更讓人揪心的是，外人都以為他坐在電腦前是在享受遊戲，可事實卻恰恰相反。哪怕身體已經累到瀕臨垮掉，哪怕自己已經玩到惡心反胃，他也根本無法收手。這早已不是孩子想玩遊戲，而是過在受損的大腦徹底喪失了自我調節的能力，就像一列失控狂奔的列車，即使拼命踩剎車也完全無濟於事。聽到這裡，演播室的嘉賓們都感到非常痛心和惋惜。一個本該在校園讀書、在操場肆意奔跑、無憂無慮成長的10歲少年，如今卻徹底淪為被遊戲掏空的空洞軀殼。可殊不知，比深陷遊戲更恐怖的是，這孩子已經三觀盡毀，心性徹底扭曲，整日沉溺網絡虛擬世界，和陌生網友通宵連麥，滿口污言穢語，沾染一身惡習，早已喪失最基本的是非底線。不僅跟風盜取他人遊戲賬號，還拉幫結派參與網暴線下約架對峙，把網絡作惡當成玩笑打鬧，心中沒有半分愧疚與敬畏。節目組後續也試圖耐心和他溝通開導，但男孩卻全程一句話也不肯說，整個人焦躁崩潰，坐立難安，非常痛苦。接着更是頭也不回地躲進房間。原来是隊友發來了組隊邀請，催他趕緊上線太黑。可能在他眼裡，生養自己的父母都不如一局遊戲重要。事實也確實扎心。在節目組先前發給男孩的連麥測試中，他就明確表示自己最討厭的人就是爸爸媽媽，他寧願和手機充電器過一輩子，也不願和父母生活在一起。然而隨着觀察的深入，吳博士竟逐漸感到後怕。
他萬萬沒想到，在這個壓抑窒息的家庭裡，真正有問題的根本不是孩子，而是眼前這對看似人畜無害的父母。兩人懦弱無力的管教方式，加上嚴重錯位的教育觀念，或許才是導致這孩子染上重度網癮的罪魁禍首。早在男孩年幼時，父母便因工作原因常年兩地分居，媽媽長期情緒低落，對孩子疏於陪伴，缺少關愛，從未給過他該有的溫暖與安全感，讓男孩從小就內心孤獨，極度缺愛，現實裡得不到的陪伴、關注和歸屬感，全都只能在遊戲裡尋找寄託。久而久之，網癮成疾，心性扭曲，徹底淪陷在虛擬世界裡，無法自拔。長大後，媽媽由於心懷愧疚，管教變得極度軟弱，毫無底線，只會心軟妥協。面對孩子熬夜偷玩、沉迷遊戲、頂撞、叛逆、惡習纏身的種種問題，他始終不敢強硬約束，及時糾正，一次次無底線包容退讓，讓孩子越發肆無忌憚，網癮越來越重，性情和三觀徹底跑偏。而爸爸的問題更是徹底加速了孩子的墮落沉淪。在孩子最需要引導管教的成長關鍵期，爸爸長期缺席，全程佛系擺爛，撒手放養。更致命的是，他教育觀念嚴重扭曲，信奉讀書無用論，絲毫不在意孩子的學業前程與人生成長，眼睜睜看着孩子厭學逃學，自甘墮落，不僅不勸阻管教，反而默許縱容，甚至覺得孩子不上學也無所謂，親手磨滅了孩子的上進心，徹底斬斷了孩子的人生規劃。和媽媽的焦慮心軟不一樣，爸爸是徹頭徹尾的不管不問，放任自流，媽媽的心軟縱容毀掉了孩子的品行教養，爸爸的擺爛缺位毀掉了孩子的人生底線。夫妻倆雙重的教育失職錯位的養育方式交織在一起，最終親手把孩子推進了萬劫不復的網癮深淵。最後，吳博士緊急制定了一套補救方案，要求父母到家後必須立刻沒收所有電子設備，電腦、手機、電視全部收繳，全屋徹底斷網，強行斬斷孩子對電子產品的依賴，同時搭配專業心理疏導和藥物輔助干預，先幫他穩住紊亂作息，平復暴躁情緒，再慢慢重塑三觀，一點點找回自控能力。吳博士警告夫妻二人，如果再這麼放任不，這孩子遲早徹底喪失生活自理能力，變得自私冷漠，毫無親情，甚至滋生出反社會人格，到那時只會釀出一輩子都無法挽回的悲慘後果。可現實遠比想象中殘酷，後續的戒斷過程遠比大家預想的還要艱難百倍。即便有吳博士親自介入指導，全家配合調整作息，嚴格管控戒癮，但男孩的大腦成癮損傷已經形成，根本沒法短時間逆轉修復。表面看似稍有收斂，但沒過多久就會立刻死灰復燃，依舊偷偷熬夜、撒謊、鑽空子、玩遊戲，徹底厭學，死活不肯踏進校門半步。情緒變得越發孤僻暴躁，和父母的對立矛盾越來越嚴重。更讓人揪心的是，他已經形成了永久性的神經成癮依赖，根本不是簡單收手机、講道理、口頭管教就能治好的。本該用來讀書成長的童年黃金期，就這麼硬生生的被遊戲徹底荒廢，整個人性格、心智、學業全部停滯，永遠定格在10歲，很難再回歸到正常少年該有的生活。就在所有人都以为這孩子徹底廢了，已經無藥可救時，事情竟意外迎來了轉機。在吳博士和父母咬牙堅持引導9個月後，男孩竟逐漸適應了沒有遊戲的生活。雖說偶爾還是會煩躁焦慮，但已經能靜下心來和家人正常溝通，甚至還願意主動走出家門參與戶外活動。在戒癮互助分享會上，當聽到其他戒癮成功者的經歷後，他第一次意識到，原來沒有電腦日子也能照樣好好過下去。而父母也在這場蛻變中徹底成長，學會了堅定又溫和的教育方式，不再無底線妥協退讓，立下清晰規矩，守住原則底線，同時用心彌補陪伴，給足孩子缺失多年的關愛與溫暖。一家人一起做飯、玩親子遊戲，用真實的陪伴和溫情一點點填滿孩子內心長久的空虛。當兒子主動為父母彈唱歌曲的那一刻，一向堅強隱忍的夫妻倆竟瞬間紅了眼眶。這場漫長的戒癮之戰雖未完全落幕，但男孩肉眼可見的改變已經讓所有人都看到了重生的希望。吳博士表示，遊戲從來都不是毀掉孩子的元兇，童年缺愛、家中無規矩、父母缺位不作為，才是把孩子推向深淵的真正禍根。想真正拯救孩子，必先從改變父母開始，補足陪伴，立下規矩，守住底線，用堅定的態度、科學的方法、足夠的溫情關愛，才能真正幫孩子走出虛擬世界的泥潭，重新擁抱真實溫暖人生。